反正打法基本上还是跳飞跳飞跳飞，然后补血嘛。奶妖精哦，奶妖精有料是不是？家族を守るために。摂理、巡りの狩りじゃ。中原之地是啥鬼啦？这怎么有中原之地啊？我看看，攻击时打敌人全体一滴，觉醒已发动就补进化点哦。管他了，先跳飞。他要怎么打我都不管，我要跳我的飞。这个是有六八护盾的那个龙吗？还是没有？这该不会连六八的那个护盾都没有啊？六八的要武装，我看六八的也有这个啊，也有这个八玉的。痛哦痛哦！三项女神那种能力啊，ここは遊戯、わらわの名は。これで決める。觉醒。眠れる竜は起こすなと言った。我来看一下三项女神，随机给予一个自己的其他从者加一加一，抽一张，不是一滴血。如果为三以上，则会增加一张巴巴拉巴巴的福音到手牌中，然后变成一费。巴巴拉巴巴一费，抽三张补三滴，再加三加三。好，明白。反正就是先一直进化嘛。不死をまとい不滅を感する。小达，这里不是应该下这个吗？啊，这个东西应该要被消失哦。消不了他嘞。还是可以消。好像还是可以耶。挂一下好了。虽然我还没有看完他的说明，但是这种有死亡之身的家伙最好是把他消掉。好，消完我再来看他到底是什么能力。假面亡魂谢幕取下了自己回合开始时，召唤另外一个假面亡魂。哦哦哦哦，那感觉没差，那感觉这个消不消都没差。就跟那个死掉会叫怨灵的一样啊。
哦，20张牌这个才会进化。我刚刚不需要打这一张，有守护也不会死啊。20张哦，第二阶要到20张应该是不难，怨灵大军登场。怎么说三项女神？救急巴哈姆特，如果消耗50费以上。救急巴哈姆特啊！是赢了？不知道，我连对面有什么牌都不知道。我赢了吗？他输了吗？他没进化点了啦。破坏敌方场上的所有卡片，又一张假面亡魂呢、欸。天老水，这一套本来就有看过啊。哦，原来他这个是可以这样子啊。那我就再来一张。进化！哦，三项女神应该先下了。哎呀，就说奶龙很强啊！齐飞这一只就很强哦。无法被能力破坏，真的超级厉害的啊！虽然有可能会被巫师斩掉盾，但几率也不高。为什么还有这么多只这个假面亡魂？这是他拉出来的吗？是不是应该巴哈姆特下来压压惊啦？吓吓他吧！啊，忘记先下这个了。砰！所以齐飞的护符要干嘛？没看出来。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帮大忙了。我只能说，我刚跳飞跳成那样，他也没什么办法。我三连跳、欸，哎 ，OK， 完了。二飞。
没有，天使的恩宠。OK， 来一个兔胚，现在怎么玩？快乐巨型小猪，这东西是要打的吗？直接独尊龙吧，独尊龙压场，他也不敢不接。猪等一下，漂亮数据活かすだろ。楽しみましょう。厳しいけど活かす土地さ。尾びれに触るわ。ここは遊戯。わらわの縄張り。これで決める。他们再出来对面什么？这快乐小猪怎样啊？死掉二二回血。小猪正拍有加上限啊？哦，有哎。进化还再带一只猪哎，但我这样没挑到什么费，有点难正拍这个猪。哎，哭啊！对哈，我怎么不打恩宠？OK， 出点意外。对哦，他下去就一 P 加一了。哎，他怎么有这个？啊，这个原来是中立牌啊。没有打到阿兹佛特，好亏哦。上来吧，快乐猪猪！Happy 猪猪。怎么感觉这只猪也可以下去啦？一起上去啊！一起上去啊！通通做猪排啦！下回合应该是五三一吧？厳しいけど生かす土地さ。ハッピーをあげるブ。おお。这个家伙竟然可以攻击两次哦！要被他打到头，那不得了。ハッピーをあげるブ。果てなき翼、断崖の刃。给一个抽三张。
ちたがえども我らの意志をそこか。哎，原来这东西还会回 PP 哦。强，强牌是个强牌。巴哈姆特来嘞，我也不知道要丢掉哪些，啊，不然先这样好了。啊，昨天对，昨天其实我也有放，但我完全忘记有这回事。这个巴哈姆特是应该直接拍的吗？怎么看都不太像。应该继续打这个希尔维亚吧，我想一下，打这个龙爪，全场三 D， 打龙爪好像比较实在。巴哈要拍肌肉的，没问题，这很拍肌肉巴哈。我等说来了一堆。很不妙的东西，巴哈肌咒会回废啊！啊，原来肌咒可以把它洗回去啊！落としてあげる。翼ある限り。好，来给对面加个费，加一够不够？算了，加一就好了。对啦，尊爵不凡，巴哈姆特。你的斗内被吃了，我看一下。这可不是怪兽啊，这是神啊。13 13，哇哦，火枪兵弹出来喽！被屠龙嘞！巴哈姆特被枪决了，我视野没怎么差啦。这感觉随便死，斩杀。进化，再拿一口。等等，还会再跳一次巴哈姆特嘛？那两张冰心都下去了。出来吧，巴哈姆特！神又回来啦！不怕抽起来吗？不是，里面还有两张，不怕。啊，爸爸爸爸嘞！哭啊，要被屠龙啦！
巴哈姆特又死了，但没事，另外一个东西跳出来了。直接吸他。巴哈不知道死了没。巴巴巴拉巴贝，巴巴巴拉巴贝。氷の層がよ。よし戻るぞ。这什么？哎、欸，我下棋很强哎、欸，我觉得我下棋偏强。哎、欸，巴哈姆特没了。気を引き締めねば。我是哪一边啊？我是红的，是不是？好可怜哦，白痴！对哦，还有玩过这一款哦。不是，那个游戏好像有 bug 哎、欸！我现在仔细一看，游戏好像有 bug， 好像不是我的问题、欸。阿宝，先拿这两张。没错，就是我，神之一手。眠れる竜は起こすなと言った。
まいまし。ではこれにて。貪欲。進めた。私を求めて駆け込む。じゃあお先に。情報は葉脈のごとく。わかめにも覚悟があら。感谢朵妹，不是那一款游戏有问题啊，最近又有一些新的暗棋啊，不过有机会我再虐虐白痴他们。好，现在该回到我们的对局了。我现在理论上看起来，我也不知道顺不顺，因为根本没看过对面这个。欸，如果我用这个不消耗 EP 就可以进化的，有算在那个吗？有算在那个 3.1 EP 里面吗？七费防守，我不知道欸，他要斩我了吗？看不太出来欸，应该不会斩我吧？你没那么坏吧？眠れる竜は起こすなと言った。我觉得理论上没有那么容易的可以斩我。落としてあげる。置いてないわ。目障り。让我看看，让我看看吧，妖精。第七回合，九张牌，二十滴血，空场。看起来没事啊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他这一套是要干嘛，他是这个跳起来跳起来的，会锤爆我的头是不是？几尺吗？静雅执行者。谁不演了？进化。哦，原来这个是拿来找静雅执行者的。他将要锤死我了，是不是？全体加二加二，再带几尺。我还活着。私の負けだ。跌了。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太神了，奶龙。
哎，就说奶龙一定强哦。这游戏会补血的就是厉害。虽然我很久没看到我的跳废牌了，为什么独尊四龙可以一直上啊？那个二废的跳废是坏掉了是不是？那种你有八成都遇到巫师，不能玩这种快乐牌，不是龙就counter巫师了。乌拉诺斯先下去吗？没单左好了。不是龙，你只要六七八，你连打三个回合的飞灵，他直接在那边流口水，变一个脑残。怎么打？怎么打？阿香，我怎么打？乌拉诺斯，还是乌拉诺斯直接下去了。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一直被他消血，其实也蛮痛的、欸。还是这个不理了。可以，这样下回合有独尊龙加龙之启示，至少跳二。他会自己死掉，这一只是会自己死掉的、啊。我血卖的有点多哎，巴哈姆特哎，我应该要打死他吗？算了，他应该要自己过来自杀吧。眠れる竜は起こすなと言った。先把他，知道我没费用啊！我要跳费哦！下回合应该可以巴哈加这个吧？如果我还没死的话。哇哦！吉他的恶魔！这里没有下巴哈，是不是根本就没差？我肯定是要回一口的、啊，七五八下去啊，就看巴哈要不要打而已。还有要不要进化？要进化吗？巴哈好像也没什么需要打的、欸。巴哈回 PP 不是啊，就这个就已经解场了，感觉好像也不需要打巴哈。有机会解决女王的不耐烦吗？有机会，最近很多游戏啊。好看他能不能过我的盾呢？巴哈先回任务，好像也是哦。我这边阿兹佛特，然后再来一首镜牙执行者 ，OK 吧？阿兹佛特，哭啊！还能找到这个、哦？
中烟双巴哈，感觉这里中烟双巴哈是不是？中烟双巴哈，这个。再来一朵飞灵卡他。几任务了？我看一下，43费还久嘞。原来这一套是要解任务的、哦，我都没有特别在解。还有阿兹佛特竟然会抽到阿兹佛特、哦。没有想到哎、欸，我真的没有想到阿兹佛特可以抽阿兹佛特。我再打一张阿兹佛特，不可能吧？OK 吧，奶一口，然后准备迎接神的登场啊！对，进化进化，不要浪费了。巴哈姆特，还把那个护符给震掉了。那个护符震掉有什么功用？全场破坏，可是那个护符啊，巴哈姆特不是本来就会哦？巴哈姆特要自己拍才有全场破坏。究竟会不会被他过盾呢？哦，没了，他好像没了。他基本上是没了啦，那个盾很无敌啊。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758真的很强。还是我们来玩巫师，我也可以玩一下巫师啊！第一次的巫师对局。言っておくが、僕は強いぞ。直接全流怎么样？先打一张龙之启示，然后三费再打一张龙之启示。有跳费就是舒服哦，再来一张吧。不是再来一张这个、啊，哭啊！再来这一张，可以干啥？嗯，其实龙爪下去好像也没差。应该六费斩我，那六费就准备看我的飞灵啊。他应该是要想办法五费斩我、啊。啊，不过我飞灵只来一张啊，飞灵只来一张可能有点难打。
要来自杀了。对面好像有点顺到不行，他是有点顺到不行。这样子五费我可能真的就差不多要走了。先消一手吧。眠れる竜は起こすなと言った。不気本当、神らしいだろう。杖をブルリン、ミラクルドンパー。どうでもいい。这里可以赌赌看，看要不要下飞灵。想扣一手飞灵，飞灵才加一费，不是加一费他就会打不了。他那个核心牌三费会变四费，会打不了。但我飞灵现在只有一张啊，得赌好时机啊，差超多，真的差超多。只有没玩过巫师的才会觉得没差，实际上他是差超级多。还是我接我的任务。恩宠先解任务好了。那是一堆飞剑，哪有？你没打那一张，你怎么一堆飞剑呢？而且你的飞剑也会被加一费，没有办法准时下。其实好像不应该在这里下飞灵的，有点卡。完了，打错了，不该下飞灵的。嘘こそが真実だ。OK， 他还是要硬来。我不信，我不信他能满。他这里要是能满，他真的是无情天不开。OK， 他能满。塞高，那他是塞高。基本上遇到这种塞告也是没有办法。你塞我没有办法。哎，可惜。这一场他能长这样，真玩不了。他这样叠这么顺哦，看前面看起来还好。那他是那个充能都握在手上，然后抽牌都是右手进的。家族を守るために、この戦場に勝利の花を。不然不可能会长那样啊！啊？刚打七五八哦，刚刚我就想赌一手啊。正常来说是没有那么顺的啦。刚刚那个贪人长那样就要被斩了，真的死定了。没办法，偶尔还是会遇到这种赛果。僕の夢、騎士の道。要不要下龙爪？この場に雑魚は不要。落としてあげる。僕、叶えるよ。是不是应该要抽啊？还是留着好了。
他两张剑雨啊，而且他刚还拿到那个一费的那个。貴族ともには猫に小判。这把我也不知道哎。这里应该拍巴哈解任务吗？拍巴哈解任务了，这个拿来抽了啦。阿兹佛特，哦，阿兹佛特抽阿兹佛特、哦，我的天哪、啊，他这样是跳两费是不是？没有，吓我一跳，还以为他这样可以跳两费。これで決める。眠れる竜は起こすなと言った。今いまし。あ、怎么办？敲不死哎、欸。好像只能三项女神嘞、欸。三项女神没有拿这个巴巴拉巴巴的福音，是不是没有什么用啊？加一加一，抽一张牌，再回一滴，普通通。吼、哦，这个到底是什么状况啊？每次拉出来都不一样的，我看一下。随机一张三费，还有二费的，还有一费的，各一张召唤出来，加零加一途径，这么强悍哦！他这手死机了，是不是？这边是财宝吧，就是最后好像会用那个七费爆能开船吧。等等，应该要爆能开船了吧？还是来一首快乐猪猪。我这里可以弹一首快乐猪欸。感觉先上一首快乐猪不错。炸他好了。啊、这个还是炸掉了，不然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意外。我先去尿个尿，希望回来场面不会发生什么事故。その説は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。
他挂了没？什么状况？大参谋登场了！镜牙执行者！回来刚好看到猪猪都死光了。哇，这东西怎么有途径啊？手牌结场有点少，已经剩最后一张了，镜牙执行者。或者看五费那个要不要来？五费那个来的话，我就可以再拍一只猪了。亚历山大，亚历山大很卑鄙耶，一直叫牌。OK， 一直叫自己的船员，一直撞。被撞死了。很久没吃到广告了，现在图奇可能是没有什么广告了。OK， 又是阿兹佛特哦，要不然先抽看看。补一批的还是没来耶，怎么办啊？我觉得可能对面伤害也不高了，还是先下注。不行嘞，这样会被贯穿嘞。想说下猪加没佐丹，看会不会好一点。巴哈跳出来可以扛伤害，巴哈下回合可以跳。哎，不然下回合我自己进一张巴哈啦，然后再上一张巴哈啦。其实我感觉他应该是斩不掉我的，我也不懂为什么不下猪。我感觉我应该下猪的，为什么不下猪加上没单准呢？貴族共には猫に小判。ザクザクだ。七费以前结束，现在通常还是会啊。以前那有七费结束，大文豪也要八费左右吧。来了，可以打猪喽！上吧，快乐猪猪！
助かる。我是不是还要留一格给那个？出来吧！巴哈姆特，神已登场。哦，他这一套也是会打到没牌的，他剩四张嘞。他的船长，不知道他船长去哪里了。不过我看他也没几个棋子啊。不是要有一堆海贼棋才能杀我吗？我巴哈跳出来会消他的牌哦，是哦，将对面牌堆的牌转化为五张哦，原来是巴哈消他的牌哦。早说，那你真的是神欸，太神啦，巴哈姆特。哎，我就看中他的体质啊，13/13可以直接把对面头撞破啊。这里我再跳一首饥饿，直接把他带走。直接撞上我的巴哈嘞！吸一口血，带走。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舒服啊，巴哈姆特。哦，原来巴哈这么重要啊，那好像应该早点解，先解先赢。守るために。摂理、巡りの狩りじゃ。找个跳飞。这个独尊龙跟我很有缘分，基本上把把都是秒上手。对面是幽灵死了吗？一费没打，应该不是吧？镜牙三张在手上，哎，不管了，全打了。还是这个就是幽灵死，我是不知道幽灵死会干嘛。波涛加绝解怎么样？然后开始镜牙连发嘛，也不理他了。31号干嘛？31号看罗志祥吧。
哇，呜，休日之路的，我断了。哦，冷架。中烟之地好像可以先拍耶。 巴哈巴哈，镜牙执行者应该就解了差不多了吗？哦，可以巴哈巴哈猪猪哦，好像也不错哎。啊，对哈、哦，等人酒废嘞，哭啊！ 哎呀，是可以啊，梅丹巴哈巴哈猪猪就可以了吧？梅丹巴哈巴哈小猪还 OK 吧？哎，既然都长这样了，我是不是直接把他上校打出来？ 还是梅丹巴哈小猪，三项女神进化，然后小猪，完美。哎呦，不用小猪了。我在想要不要猪哎、欸，猪还是飞灵呢？飞灵好了，和他一手。 OK， 右打右手这一张。啊！这执行者被打死啦！ 完了，我还被卡，这样被卡会怎么样啊？嗯，算了，不管他，你要卡随便你卡。这样那个捡到5张的效果还是会出吗？还是直接不跳？ 他也要炸场了吧？深渊上校炸场来了！哇哇哇哇哇！加到超大了！ 那也没办法了，镜牙执行者。
出来吧，唯一神巴哈姆特。下回合跳饥饿真的带走了，帮大忙了。没招了吧？他这还有招吗？哎，他怎么可以穿过那个盾牌啊？什么状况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可以穿过那个盾牌？竟然被他穿过盾牌了。落としてあげる。起きた。帰るわ。吹雪現象。凍てつけ人生。終わりだ。凍える寒さ。错了，有打错吗？好像有点怪怪的，这东西怎么还会爆一堆狐狸出来啊？啊哭啊！这个还会爆一堆狐狸出来哦。氷の層がよ。傷だらけの伝説に紅葉を。怎么会这样啊？山荘の加護。没有想到，哎，没有想到，他还能爆出一堆狐狸。巴哈姆特痛扁狐狸。哦哦，原来还有这个效果，啊，怎么又不早说？对面剩一张上校啊，除非他再来一张这个。猫咪死神，巴哈死了。帮大忙了，饥饿的绝节。狠狠地打！最后一张骸骨的复苏。带走。棒！这个东西直接叫只有一三哦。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帮大忙啦，又帮大忙了。谢幕死，他这个是免费的那一套吗？家族を守るために。虚構、真実、どちらがお好み？全丢找二废跳。完美。连打三张。哦，这种巫师危险的。
天使的恩宠好像可以直接打、欸、啊，这种巫师超强的。好，再跳。他也开跳了。小心他有乌拉诺斯。乌拉诺斯是什么啊哥？嗯，我还是进化解我自己的进化吧。还护圣物以下可以倒九滴，十几点啊？我应该是不会到变成那个样子吗？倒是等等要被他集齿有点麻烦了。有点尴尬。直接巴哈姆特下去吓吓他了啦。救急巴哈姆特。再进化。给压力。OK， 巴哈姆特。变大边了，应该费用是够吧？感觉够。镜牙执行者。哎，那这个会被变成那个吗？那他这一套好像扛我哎，这个好像会被变哎。OK， 这下子麻烦大了。嗯，好像也还好。三项女神下去尊爵四龙，梅丹佐。哦，我还有三项女神，理论上不怕吧？直接三项好了，应该也不缺那一攻。先看拿啥，朱家这个。感觉应该是还好吧。哎，好像啊也一样，其实一样，其实没差，解的数量是一样的，巴巴拉巴巴的福音啦。炸一手左边的狮子，完美！巴哈姆特登场，
出意外，出意外。一切都还不好说，怎么可能这么刚好？他手上会有，也没有那么晒的。哦，有两只狮子。结节下去吸一口怎么样？好像比较爽。好好爽爽。哎，我巴哈呢？不是啊，不是还有一张吗？为什么我只有两张巴哈？那我拍一张啊，跳跳两张，好像没了，那好像没了，那确实好像是没了。好啦，那一张按下去，赶快死一死啊！抽三张死神送他下去。棒！嗯，我刚刚就应该拍一下荧幕，再叫一张了。他那一套 counter 我，可以过那个执行者，还可以过巴哈。家族を守るためにこの戦場に勝利の花を。可以来三张龙之启示，那就舒服了。その説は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。这版本龙一堆跳费，还好吧？两张跟以前一样啊，以前还有一张五费的跳费，还有三费被打死会跳费的吗？现在也有哦，那个船长啊，那个很烂欸，不是那个还叫一个恐龙出来，超级烂的。以前斗气水巫女两费先跳，然后三费打那个，应该是322吗？323还是223？忘了。有一点点要断牌的感觉。下猪，这里还下猪哦，不好吧？
OK， 绝绝打不打？绝绝不打。来听这个好了，沙漠骆驼，当当当当。对面很顺，对面好像我看每场皇家都这样啊，我也看不出来这个到底是顺还是不顺了。猪猪上来喽！好像扛不住嘞，我都把他倒了，断牌了。希望对面这里直接断线了，不然就是我右手直接来一个神抽。右手进一张五，拜托拜托，宇宙天地赐我力量。右手进一张五费回一批，叮叮叮叮叮叮，拜托玉皇大帝、妈祖、耶稣，哎，来这个、啊、也不好说哎、欸。那拿一手盾好像也可以吗？我就先加费，先扛一下好了。执行者感觉可以扣着解他下一波场。好像直接把女神打下去了，感觉刚刚打女神好像应该先打了，打女神好了，漂亮，还加到猪。抽吗？不抽吗？不抽好了。先打波涛再进化不是比较好吗？要觉醒才有用啊。还要囤爆发，要来一波大的是不是？我这里右手进一张五，真的就稳了啦。除非他卡我一手场，他可能要先 poke 了吗？先杀猪，先抽吧，乌拉诺斯。好，这样吧，
君も俺も荒れてくぜ。楽しみましょう。お嬢のために全てを。他应该会用这个亚历山大直接把他撞破啊。希望再来一张飞灵，这样下回合就稳了。OK， 这一张真的是果牌，解光了，被解光了。但我看他感觉没什么伤害吧，能杀我吗？哦，果てなき翼、断崖の刃。終わりだ。道たがえども、我らの意志を。有船长，有船长在说了，卡米又要登场啦。船长不是只能打一张吗？那个不知道爆能强化吗 ？OK， 亚历山大再来一张。お嬢のためにすべてを捨てろ。他这里也只能拼了、欸。疯狂插旗。嗯，他也没有下个回合了。受不了了，自己点了。有哎、欸，伤害打出来嘞、欸！嘿嘿嘿，饥饿出来喽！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看到这个，那他也没办法了。刚刚阿后羿也打不出来吧？那张不是，还是那张五费就很有效果了。他会回费用吗？家族を守るために。私はいつでもバッチグーよ。三张二。没事啊，会来的。沼泽巨蟹，这是什么歌 ？OK， 三张二。真的是，真的三张二了、哦。夜の果てまで暴れろ！吼！我这里是不是应该打一手梅丹佐，扛一下？还是梅林直接？下去吓吓他了啊！应该点左边的。
双方主战者各一敌，都是快攻是不是？OK， 超痛，超痛，要死了！快快快死了！完了，没单左，是不是该下去扛一下啦？哦，还有这个蝎子！四龙补血，没事，他蝎子还是得解四龙的，不可能不解。哭啊，连蝙蝠都上了。没单左是要来几张？空过。不好说，不好说，说不定他穿不过我的，哎，还是穿过了。塞告，真是塞告。哎，没办法，开局两张蝎子，那运气很好，我只能说他运气很好。哦，死灵法师，只能说刚刚的三张二来的不是很好。来这个样子哦，来这个样子好像又很难打嘞。嗯，有饿了，就该把他当智慧之光了。来啦，女神帮我绿牌了、啊。我打。大家都下我这边哦，那其实也是正常啊。死灵好像，死灵好像不好说，一波流。哎，燕乐。怎么是这个？上来占个场。这个你玩过？这个我好像也玩过哎、欸。我记得玩没几场就去玩机器人了。机器人还比较好玩。好啊，执行者一直来，现在怎么办啊？到底要不要打？女神下去帮我找跳费了。
假面亡魂。哎，敢拖，我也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打，我也没什么办法。复活啦！哦，这个真的很强哎。哦，场上要被这些怪兽塞满了。暁は訪れない。やばね。七费感觉打加费会比较好，还是再上一张盾。こっちだぞ。看来他是让我别无选择了，只能再上一张盾了。这是你逼我的，再当执行者。こっちだぞ。許さない。塩まとい。还是我这边不动，卡拉场。嘿，消灭！太神了，执行者！哭啊，有哥来几架！为什么还会进化？哦，死灵术进化。这好像真的别无选择嘞，究极巴哈姆特只能上场喽。哦，这里要拍巴哈吗？拍巴哈，不然就是启示赌一抽嘛。拍了。哎、欸，还把他吃了！哎呦，运气不错。哦，原来这个会把他吃了。哦，那好削哦。嗯，原来他会先出来啊、哦，是这样计算的。啊，哭啊！怎么还有第三张啊？我已经没有办法了，他还有第三张。路已到尽头，但他应该敢留着巴哈吗？这敢留吗？
这里右手再进一张巴哈怎么样？哇，抽两张看一下。嗯，能过吗？启示抽一手，漂亮，带走。救急巴哈姆特进化版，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神之一击，不是他才是赛果，他可以拿直接拿三张那个，他才是赛果。但面对神，他能耗尽了阳寿，还是没有能够得到胜利，还是被我们的神干掉了。三张结场，我这个好上手的，他那个靠赛，我这个有牌会绿哦。哇，时空掌握者，我有那个七六的场会绿哦。OK， 这场没跳费了。感觉好像应该留这个 EP 的、欸。哇，无限世界新牌哦！哇，分身啦！哦，终于可以跳废了，还行。啊，现在能怎么办？感觉头好像要裂开了，但我好像不能动哎。假装没事吧。他还少打一张怎样？这么有自信可以斩我？要不要进化嘞？不省了。自分をはまれる恐怖。对面人偶是有消失的，消失对我有用啊。哦，这真是会被消失的、啊，没那么晒啦，哪有那么刚好在手上？快点，穿不穿得过来？よろしくな，请赐教。我感觉他的金卡人偶也太早打了吧？哎、欸，被消失嘞、欸，真的被消失嘞、欸！但是还有第二章。
九费时空，九费时空上手，那你很惨的。时空很克巴哈，那我也没什么办法，我就只能照着打。他有即时吗？他接下来是用即时打我吗？我在想要不要下猪欸。这里我感觉怎么感觉好像打猪比较好欸。七加二是可以苟着啊，但打猪好像更优吗？那下回合再开始加费吧。我这回合先龙爪结场。好，先这样，我看一下，看一下他这一套究竟是怎么杀我的。无限世界本体下来，两张大的集齿，668。随机使两个敌人无法行动。现在连人偶都带几尺了，两颗蛋也下来了。锁两只，怎么说？感觉也只能静牙，然后七加二吧，有点像打女神呢。因为我要加费嘛，不能让他时空打出来。超级加倍，还是这两只可以留着，直接不理了。啊，算了，不理他还会撞啊。这个猪要不要吃掉啊？把这个猪吃掉好了啊。猪肉吃一次好像安全一点。哦，痛哦，痛哦，要死喽！扛不住啦，扛不住啦！神要来了吗？神没来。哎，这个也消不掉。但是时空掌握者来了。
消える。哎，没几次。好像也只能三项女神先下去抽一抽吧。加他两费吧。双梅林补个血。巴拉巴巴巴的福音。再来梅丹佐卡一手神的登场，神虽然登场了，但场面非常的不妙。啊，等等，我还会跳一张饥饿哎！如果他真的想动的话，啊，但他不动，他也是死了。他的时空被我加到11费了，除非他得跳费跳到11费。命ある限り、私は揺れる。良き道をまたいずれ。OK、神被锁住了。私を求めて書き込む。先吸一口。但是没有关系，其实还有一张，但我建议下去补血。追一下去吸血比较好吗？氷の層がよ。想一下哦，中烟还要上哦，中烟应该不上了吧？我感觉直接女神就好了吧，我直接把血拉满。巴拉巴巴的福音 OK， 超越极限的21血，他一张牌気が乗らない。带走！家族のために負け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